香港的朋友就是给大陆啊用暴力手段摧毁掉，这次重开当然是证明台湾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地方。在香港贩售被中共视为政治禁书的铜锣湾书店前店长林荣基，因港府去年修订逃犯条例，担忧被遣返中国大陆，因此林荣基在去年的4月25日拟定来台定居计划。时隔一年，铜锣湾书店在台湾重启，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特别致赠花篮，立法院长游锡堃也亲自到访，林荣基满满感谢。台湾政府现在做的事，我们很清楚。都是完全是帮助我们香港人，这个是我们香港人，起码我代表我还是我的朋友啊，非常感谢台湾人，起码我们知道台湾是香港人最后一个堡垒。林先生他愿意啊到台湾来，那在这边重启他的事业，我是觉得说啊，为台湾的民主制度，台湾重视法治，重视人权啊，我感到很光荣。书店在大楼内，店面约20多坪，光复香港时代革命的布条挂在最显眼的地方。华人民主书院董事主席曾建元也特别送上自由的匾额，许多台湾年轻人也用行动来支持独立书店的成立。中共他的应该说就是他的势力跟他的渗透越来越严重，然后让香港现在成为一个就是他没有一个明确法治的地方，台湾可以保障他在出版啊言论方面的自由，我觉得这是一件好事。台湾就是在这方面就是相对比较自由一点，发声的管道也比较多啊，所以当然就是一个非常值得珍惜的一个生活方式。几天前，香港反送中抗争者义务律师黄国同也在台湾开设餐厅，有越来越多的港人认清中共，选择台湾，将台湾视为自由民主希望的最后堡垒。新唐亚太电视时间里，李晶晶，台湾台北报道。